咱们讲讲这个飞页啊，这个飞页啊，这样来，我们在写飞页之前先捋一捋这个思路啊。我们把这个飞页这个页面怎么弄过来啊？这个页面啊，后台我们就不飞页了啊，后台是不是给咱们这个管理员用的，对不对？以后咱们会分角色，管理员和这个普通用户。哎，那么普通用户呢，进咱网站之后，他就不需要进入 admin，对不对？这一般就在这个里面看就行了。那这里面咱们现在没有那个页面啊，咱们整一个来。我把那个素材咱们拿过来啊，我在这里面有素材啊，看这儿来，product list 的，还有 search 这在这儿嘛，我也不，我其实我用到的就是这个，我这么把这拿过来啊，web root 肯定为这个啊，这里面可能还需要样式啊，上面的没有了是吧？在这里面了啊，它会引，咱们这样来。我把它重新部署一下，好像还有一个文件夹叫 AD 啊，是不是头文件的这个图片是不是？我把它也拿过来啊，来，我重新部署，来启动一下啊。这是什么呀？叫 product 的下方历史是不是？访问一下啊，是不是这些就不要了？来 product 2nd 3c，看这一面吧，这么一面啊。那么大家看到了，这里面书啊，是不是？哎，这一行是不是很多行啊？显示不下了，是不是就出来滚动条了？对不对？那这里面要上百本书的话，那滚动条是不是很长？所以我想要的效果什么呢？哎，我这一页我就显示四本书，啊，显示不下，咱们是不是下一页再换四本啊？能不理解啊？这个思路啊，这个思路。当然，他这网页，我觉得他用表格布局，听我说这思路啊，能听懂最好了啊。当然听不懂不要紧，与咱们本案无关啊，本案例无关。我什么意思？听我说啊。说这个它是一个表格布局，那么这一行是不是一对 TR 啊？对不对？一对 TR，我现在同学们是不是每行显示四条，我就一个 TR 里面四个 TD 就行了？那么再点下一页的时候，是不是还是这个 TR 啊？是不是 TD 内容变了？能不能理解这意思啊？那如果我一页里面显示五条怎么办呢？那也就是说这里面是五个 TD 啊，好了，五个 TD 在一行里面，是不是格式可能会有变化？对不对？那我这一页显示八条书就好了，那这一个 TR 里面，这一个 TR 里面八个 TD，是不是也不好啊？能有意思吗，同学们？应该怎么做啊？我就让他这个是四本书，同学们在一行。如果你要是八本书的话，是不是自动换行啊？那你这个就不好做，麻烦。四条数据是不是一个 TR 啊？八条数据是不是俩 TR 啊？咱们循环什么东西吗？我们循环是不是循环 TD 就行了？听我说啊，这个思路是不是一本一行里面是四个 TD 啊？我是不是那个每页里面显示四个同学们，我是不是循环方一循环循环四次就行了？那每次循环是不是产生一个 TD 啊？你要每次循环产生一个 TR 那就不对了啊，能理解吗？每次循环你产生一个 TR，那就是一本书一行，一本书一行全竖过来了，能理解我说意思吗？能理解吧？那么如果说我们现在这个案例只能循环 TD 啊，我现在是不是一二三四四个啊？四个，那要是五个的话，是不是循环五个 TD 还在一个 TR 里了？它会换行吗？不会换行，对不对？所以最好布局用什么呢？其实在企业里面，同学们啊。在企业里面，实际上我们表格布局的时候很少，用什么呢？用的盒子模型 ，ULLI 就可以就可以。所以同学说 ULLI，那么这四本书不全都竖过来了吗？咱们不是学流式布局了吗？是不 float 呀，float left 是不是里面 LI 全横过来了？能不能理解？然后呢，我给每个 LI 一个宽度，同学们能理解吗？那么这四个 LI 是不是正好咱们比如说这个 UR 是这么宽，对不对？四个 LI 正好这么宽啊，平均值，咱们求平均的宽度啊。那么第五 LI 是不是装不下那宽度了？是不是自动挤下来了？能不能理解我说意思啊？
哎，它自动还挤，你给 L1 一个固定宽度，给 UL 是不是一个固定宽度啊？这宽度是挤不下，是不是自己下来了？是不是啊？是咱们 UL 和 L1 布局还是比较好的。那这个咱们先不管它行吗？实现什么呀？是不是实现那非接数据显示，对不对？我们先把这个显示上。那这里面说布局的事是美工的事，对不对？咱们不关心这个啊。那下边咱们做了这个，做了这个每页里面显示四条。那么这里面我是不是得把这个，我先把它停一下吧。